大家好，这是星期三的上午10点半，这上面是有人呢，这顶上有人呢。我们是准备去湖边、湖畔，阳光明媚，我们可以看到我们日常的生活是什么样子的。在这边晒晒太阳，温度稍微有点低啊。这是工具车，这是这个线的康体，走到这个树林之间了。这是一段很美好的日子，很特殊的日子，让人就是意想不到。普通的日子突然就变成了休息、关闭。就在这大森林里走吧。特朗普说，发表演讲，他说，美国最大的敌人是俄罗斯吗？是中国吗？不是美国自己 ，United States。因为特朗普面对内部的压力太大了，内部的制衡，共和党内部的像小布什啊，还有一些比较大的那个议员呀、参议员、众议员啊，都反对特朗普。特朗普也用了一些边缘人，像波顿呢、像班农啊，这些就是非常偏的一些人。特朗普是屡屡是用他那个商人那种施压那种方式，进而退一的方式，还有是他在自己的经历中也有就是破产，走到破产的边缘，然后能够保住自己的财产，然后能够发挥积蓄更多的力量，最后让自己再回来。还有他是一个媒体人，就是You are fed 那个就实景秀学徒，招一些学徒，轮流，到时候特朗普决定开除谁，所以他知道媒体会要讲什么话。还有一个美国，他这个喜欢的就是说，不是说领导人不能说错话，有的时候表现一些粗鲁呀，表现一些失误呀，小布什就是这样，就表现一些失误，让人觉得这个人很真，不像政客很虚假。表现这个反而是在美国这方面反而是好的，觉得你很真呢，不是全是假的呀，不是为了自己的政治目的呀，他就是给我们一样的人呢，所以这个是很不一样的。就是特朗普也是充分表现了自己的与别人的不一样。看看，这是张亚东在美国的加州太浩湖畔的房车营地给您带来的报道。您的订阅是对我最大的支持，您的点赞和评论我将及时回复大家。谢谢您的收看，下次节目再见，拜拜。